大家好，我是阿可。今天晚上决定回去五反田觅食。回到了饭店附近五反田，一条很安静的小路，看到了这一间有日本酒的居酒屋，叫做酒道野崎屋。被外面这一瓶一瓶的酒的瓶子吸引进去，我们决定晚餐来看看这里的东西。走吧。刚刚上来这一间店，可惜它这边是完全预约制，已经没有位置了。残念，有缘再来吃吧。再见了。刚刚那一间因为客满，我们没有预约，然后来到了旁边的另外一条巷子，有一间叫做 Sake Story， 然后呢非常隐秘，我们走过了好几次都没看到。它的脚踏板是猫，也是猫，老板应该很喜欢猫。这里呢就是主要的酒的地方，进来是一个小小的空间，很温馨的感觉。这是老板推荐，全日本只有这一间店有。这个老板是星级的利酒师啊，是他的酒。是我们今天点的这个料理，因为我们吃得很饱，所以就决定。老板也让我们2个人share一个。Sweet ginger pickles and mako ham. This one is how to say dry fish. 昔々。我的这一杯酒来了，就是这一个。老板推荐的，有了气泡之后呢，非常清爽，变成像气泡饮料一样的顺口，不小心就会把一整杯喝完。这边呢，就是福岛那边地方的一个乡土料理。很浓郁的鱼风味的马铃薯，这也是鱼，这应该是鱼干或咸鱼之类的东西，一叶干或者多叶干，不是很确定。不会很咸，是很适合配酒。老板推荐西系的对酒。前天其实在别的那几间清酒专卖店也看到，当时就很好奇，结果这里就有了。老板说他很喜欢猫，所以在这边像包饺子的一个清酒。Day 7的清酒，很可爱的杯子。干口，浓郁的是米的香气。这是这一支，再来是另外一支 Day 7，很可爱，有像猫狗脚印的杯子。更甜，不错。刚刚跟老板一直在鸡同鸭讲，后来就用了 Google 的翻译，Google 翻译真是我的好朋友。
他说他的弟弟呢，20几年前有上过恋爱巴士，我好像有看过，他给我看照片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一道，不晓得是什么，看起来是像红萝卜丝，就是红萝卜丝，加上是毛豆吧，福岛的乡土料理。这个呢，应该是紫苏叶。老板说这个要很小口，因为它很咸。来试试看是不是很咸？里面像味噌，这个味道甜甜咸咸的。其实你说很咸也没有，就是比较重口味、比较浓郁的。当然我是讲当干妹，所以我讲的话不精准。配刚刚这个马铃薯应该不错，蛮特别的。这个是酒粕做的，像芝麻糊。这个是酒粕的玉米汤，而且还是冰的哦。哦，是咸的，好喝，但是我好难形容它，不好意思，我词穷。但是是好喝的，它有酒的香气。应该是第3道菜，萝卜炸饺子，这个就不知道。纳豆卷，去炸，很特别。14代来了，还有一瓶飞鹿喜，终于喝到了14代。Very famous. In this glass, you can find ninja. 哦，ninja。谢谢。菊弄带，どうぞ。这可是富士山跟忍者，然后14代跟飞鹿喜。在台湾我喝不起，我来日本，穷到只能来日本喝14代了。来试试看，这个是在台湾很少吃到的东西，叫做炸萝卜。大很神奇。它的萝卜是有卤过的，所以里面很入味。卤过之后再去炸，多了一个油炸的香气，就很棒。好吃。终于到了重头戏了，这次来日本，终于喝到14代。瓜果香气，而且很顺。有的清酒瓜果香气在后面呢，会有点苦的味道。这个14代喝下去，整个尾韵是很顺，不会有任何违和感。这可能就是它跟一般的清酒的差异。然后另外一杯也是我非常有兴趣的飞鹿喜，它的味道跟14代是不一样的香调，一点点那种香蕉那种香气，香蕉蛋糕是很浓香的，尾韵会带一点点酒感，微微的苦的感觉。炸的饺子，这饺子里面是纳豆，太神奇了。老板刚刚介绍了，他在20几年前，在19岁的时候有参加过料理铁人的节目啊，不怪得他的料理这么好吃，太厉害了。他是一个很厉害的国际唎酒师，而且他还是料理铁人。这是一个宝藏小店，这个是一个叶子，什么叶子我看不太懂日文。然后老板的很可爱，他写了给我们这3道菜。里面是鱼板，外面是紫菜，真的很好吃，不愧是料理铁人。I like it。山椒的爆米花，浓浓的山椒的香气，配上什么酒？14代啊。非常大的可乐瓶哦，老板说他的料理是自学的料理铁人。这个老板说一定要拍着他，我们来看看到底有多厉害。哦，这是
流心的可乐饼，里面是 cheese 吗？好厉害！好了，我要先吃它。刚那一个是牛肉寿喜烧概念做的可乐饼，是有寿喜烧的味道，是用蛋黄做的一个寿司。要再说一次，不愧是料理界的。好吃。delicious。这是老板自己做熟成2年的火腿，很厉害耶！老板自己做24个月熟成的生火腿。我第一次在居酒屋听到说这些东西都是自己做的，太强了。咸味刚好，火腿的肉香，油脂的香气，因为它的火腿不是说很肥的，所以它的是刺肉的那种香气比较多，我们的大微微的油脂香，非常柔软，不会有任何的不好的味道，直逼了1比例火腿的等级。我说的啊，我不专业。这里还有一个，不确定是什么，试试看。这个彩色是脆脆的东西，应该是鲔鱼吧，然后有起司的味道。如果把它加成三明治里面，应该蛮好吃的。刚刚老板说这个是鲑鱼，不是鲔鱼，我猜错了。鲑鱼加上 blue cheese 南乳酪，那最后一片生火腿。来猜猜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稻庭乌龙面。很脆，而且瓦萨比味道刚好不会太呛。老板说他很喜欢猫，而且他家有养2只猫，他就拿了猫的酒器出来，这是猫的清酒，还有很可爱的杯子。这一瓶是老板推荐的锅岛，这是锅岛，有个很可爱的杯子，是有碳酸感，这是山田锦的，所以山田锦呢，它就是会有一个果香、花果香的香气，它是生酒，老板特别的用了一个猫的清酒瓶，再加上给我们选不同的酒杯，我选了一个有兔子在里面，太可爱了吧！这是兔子的，也是很 fruity， 非常的果香。老板推荐的，它上面就有一只猫，非常可爱。然后它是纯米饮料，干杯！这老板挑选的酒器还有盘子都非常可爱，像这个是脚印，兔子，然后这是一个兔子的酒杯，太可爱了。然后猫，还有猫的盘子。喜爱猫的朋友来这边，应该会觉得惊喜连连。老板自己包的饺子，他煎的饺子，最特别的是，它竟然是绿咖喱鲷鱼，而且是鹿肉的饺子，红的柚子胡椒，鲷鱼的，煎得非常的酥脆。容我这么说，我在日本吃过最好吃的饺子是这个，配上一点点红色的柚子胡椒。刚刚的那个鲷鱼饺子，其实它是有一点紫苏的味道，所以跟台湾吃的饺子味道很不一样，好吃。鹿肉的饺子，有点孜然的味道，有点印度菜的感觉。
这个是绿咖喱的饺子，马上去到泰国的感觉，很特别。老板很有创意。在结账的时候，老板竟然把他的山椒爆米花，还有送了我们一个脚印的盘子，太感谢了，很不好意思，谢谢老板，人真好。这是老板的奖状，10年前的 Mr. Sake， 太厉害了。喜欢逛的超级市场，有一台机器很特别，它竟然是要帮你测你的蔬菜量摄取的够不够。我们来测一下，手放在这边，它就在测你的蔬菜量到底够不够喽。4.0不够，要150公克未满，要7到8，350公克才够。这个是要这里买蔬菜的吧？回到饭店了，在超市看到了最近好像很红的一个 QBB 的起司，还有很多口味。这是季节限定的静冈哈密瓜口味，还有这一个扇贝 Hotate。 第三个呢是他们家出的，很神奇，竟然是神户牛，这就是起司。我们来吃吃看，这3个起司到底是好玩呢，还是真的好吃呢？当然配上我刚刚买的清酒，来吃吃看哦。来开箱这个最近很红的起司，这个是哈密瓜口味。它在超市里面其实有很多口味，但是个人偏爱哈密瓜。目前看起来呢，就像一般三角形起司，到底是有什么不一样呢？试试看。是雪白的一个三角起司，这是奶酪吧？很浓厚的哈密瓜口味，没错，是甜的。它不是我们传统想到的起司那种咸的感觉，它就像哈密瓜优格，这样讲好了，它就是哈密瓜优格，然后做成起司的样子，其实蛮好吃的，但是你不能把它当成是一般起司。如果喜欢哈密瓜的人，又喜欢优格的人，我推荐他来吃这个东西。另外一个，这是 Hotate 扇贝的起司，应该不是甜的吧？它一包是4个，看起来也是起司的样子。到底吃起来这种感觉呢？我们有点感觉在开盲盒一样，看到、想到跟吃到都不一样。终于是起司的口感跟质地了，因为刚刚那个呢，它非常的软，它就像比较硬的优格，但是很软。而这个呢，它比较像起司的软硬度呢，大概就是起司片，不会太咸，好像吃不出扇贝的感觉，可能有些海鲜的味道吧，但是你会联想不出来它是扇贝。但是呢，它是好吃的。是它比较有那个 butter 奶油的感觉吧，扇贝感觉比较没有。先喝个清酒，洗一下味道。我最期待的神户牛起司，到底神户牛起司有没有神户牛的感觉呢？其实啊，我也只吃过1次神户牛，它不像刚刚的这么白。里面好像有一些像黑胡椒或是辣椒粉之类的东西，它有牛肉的感觉，没错，有牛肉的味道。但是呢，不好意思，我的舌头分不出它是不是神户牛。这个它有点牛肉，有点火腿，然后有点可能是辣椒粉，但是不辣，然后有点黑胡椒，也是香料的感觉。单纯拿它来配啤酒呢，或是配清酒之类的，我觉得是非常的适合，是好吃的。有一种像牛肉干之类的东西放在里面，但神户牛其实推荐。如果是以刚刚这个扇贝跟神户牛起司，如果有吃牛的朋友，我是推荐神户牛起司。
它吃起来很特别，而且它有肉感。这个配啤酒一定很大。